感谢月娘搁徛伫遐，感谢乌云无来相差，感谢今夜有光线照一旁。看着你悄悄做眠梦，亲像咱初次熟悉彼一天，熟悉爱的彼天，陪你四界行，风吹雨淋拢作伴，听惜你心声，无开嘴我知影，悲伤快乐你袂孤单，随时我头我拢伫遮，我亲像你的影，对你幸福生活。今天怀念的老客盘哈，今天来致敬的对象是那张学友。刚刚我们在第一段访谈里面就有讲到张学友，因为一对张学友都是，就是他没有办法忘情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他在访谈里面他也特别安插一首张学友的经典歌曲，然后到怀念的老客盘，因为我们这个节目叫台湾新客盘，可是我们有新的不能忘了旧的，所以我们都有安排一个单叫怀念的老客盘，让上节目的歌手来。唱一唱他的偶像的歌，偶像的歌，讲一讲，听一听偶像的故事。对，那其实张学友华语挂的跟台语挂的可能会有一些重叠，不过有一些是分离。对，不过张学友应该，我相信咱观众朋友应该加加减减拢知，一阵红甲青甲抓袂掉嘛。对，太红。四大天王对吧？刘德华、郭富城、张学友、刘家荣，哇，多好戏耶！另外一个哪里怪怪的吗？就夸怪怪的。这边刘家荣跟他不是，他不是四大歌王啦，应该四大金刚了。
第四个啊咧，第四个是黎明啦。哦，黎明啦，黎明。我是叫你想袂想袂起来，我就叫你打脑脑力激荡起来。对啦，黎明啦。就讲怪怪啦，那还好啦。其实我是多一尊实在辈啦，啊无应该我是。对啦，有错哩。我若出世伫香港，我嘛是四大天王之一。真的啦，那是因为我出世伫台湾嘛。对啦，你伫台湾你嘛就好。但是其实说，他们四大天王，有些人说张学友是四大天王之首，但是我是认为哈。没有什么前后啦，对啦，他们都是那个时候的同一个时期，各有拥护者。你别你别讲上面第一点，上面第一，没那比会造成纷扰，混掉各自的特色。哎，但是他是很特别，就是他一出道就用新人的这个新人姿态。在红磡开演唱会，哇喂呢，出厉害，新郎呢都要出点，红磡不得了。啊，不过吼，有一段时间上，我叫媒体批评，加一挂负面的，讲啊少年得志啊，吼，有当语无伦次啊，安尼哦，因为讲话都甘暖嘛，所以嘛，可能媒体的关系经营的也不是很好，所以有一度曾经啊酗酒酗得很严重，啊，其实我就是他要感谢他老婆叫罗美薇，对不对？对。他老婆真的是改家庭啊，不离不弃。伊只娶迄个某真正是福气，带宅，对啊，带宅啊，存偌济，你知影？所以啊，这个其实一个成功男人背后，要有一双黑手啦。对啊，一定要有一个，要有一双温暖的手来帮助他哈。那个张学友在2006年接受《鲁豫有约》的访问的时候，有表示说，当时他真的年轻气盛，一夜成名之后，迅速的失去自我，很多人都迷失方向，对啊，所以我都很担心李子深，李子深现在不知道会不会迷失方向？没啦，子深哦，我看他的才华，我常常我拢家在囡仔鼓励啦，我讲子深，你有一天若就红就强的时阵，你一定唔通袂记你的妈妈，你一定要对更加加倍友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他从好像幼稚园就担心了，因妈妈拢无个给栽培因两个兄弟啊，嘎嘎嘎，琴棋书画样样接通。讲到张学友吼，咱袂当无讲到一首歌，这首歌嘛是太经典了，李安带完来就是奠定他在歌坛的地位了。对，这首歌吼，根据这个统计啦，就是说全世界，因为华人地区。听华语歌，甚至有些连外国人都听哈。他这张专辑在1995年全球销售量是6000万张啊！哇塞！现在来说是天文数字嘞。六千现在要6000张都很难。对对。600张都还要回收一些回来。仅次于当时最红的 Michael Jackson。哦。哇。对啊。哎，刚刚 Michael 毕业不贵耶。那时候大街小巷去到 KTV， 大家拢在吻别。没人没要唱的啦。我和你吻别。哎呀。然后今天那个。新田啊，他安排这一首张学友歌，我觉得这个又是另外一个挑战。他今天让我看到了三种不同的挑战，一个是林忆莲的《为你我受冷风雨》，一个是张学友的这个秋意浓，再来这首歌是我在 KTV 里面我也不敢唱的歌，叫做《慢慢》。慢慢，慢慢这首歌，它是收录在《忘记你我做不到》的这张专辑当中。它可以说是张学友最巅峰时期的作品。张学友在巅峰时期的时候，他的声音是好像你真的抓都抓不住了。他这是很奔放的时候，就奔放到你抓都抓不住他。他可以在你的脑，在你的脑袋，从你的左脑穿到右脑，再从小脑，最后从眼脑出来，这样就是让你在你的脑袋里面到处游绕梁啊。对，真的是这样哈。所以我们今天啊，最后这一首歌，我们来欣赏杜新田为大家带来张学友的经典作品《慢慢》。